欣赏中职联队跟日职西军的这场冬季联盟赛事。七局下半领先三分的中职联队换上了第三任投手31号的游宗儒，这个半局他要从第六棒的石原雅海开始投起。游宗儒是国投球手，是往身体过来的哦，紧的哦，打者上来都还没有摸清他的底细就出局。石原雅海坏球啊，所以比较没有引诱效果。对，所有的手背来挥击，打到了二垒手的正面。今天三个打出两支安打，哇，要的就是这种内角球的声卡轨迹啊。对对，刚才是第一个出局者，他都有啊，对，受到不少的好评。嗯，哇，这球击出安打了，才刚讲说今天没有上垒过。这种就是高的位置呢有上串，然后低的位置有声卡。嗯，哇，这球正好落在界内，也太幸运了吧。打者上到二垒没问题。嗯，要不然是从外角跑到红中就好打了。嗯嗯。七局下半，日职西军的好机会。哇，这球刚刚好飞越了游击手的头顶，三垒上的长半八威。嗯，没有错哦，是变速球啊，稍微今天角度还是稍微高了一点啊。嗯。而且变化的位置稍微早了一些啊，所以打者来讲是比较好。是一人出局，一三垒有人。两分差的战局，这一棒一号木杆开球，非常高，但是显得不够远，有机会回来吗？或者顺利回来拿下了。哦，这样又给对方的打者跑者机会，已经有两次盗垒成功了，到二垒到。哦，糟糕，保送游宗儒被打安打，被打三支安打，投出一次保送，现在被投手教练给换了下去了。那现在是一分领先情况嘛，哈，当然，冬季联盟它比。